今天真的很奇妙，今天正正是我去讲到亚伯拉罕去到这个摩利亚这个地方的献祭，亦都是亚伯拉罕在最后一站一个很特别的经历和考验。他当他以撒出世了之后没多久，其实都不是没多久，都是一段时间，究竟出世多少岁才要经这个考验呢？我们稍后都会看看。但是让我们知道呢，在这个的创世纪第22章第1到2节一起读好吗？这些事以后，神考验亚伯拉罕，对他说：亚伯拉罕，他说：我在这里。神说：你要带你的儿子，就是你所爱的独生以撒，往玛利亚地去。我要指示你的一座山上，把他献为燔祭。即是我们去看，真的不容易、哦。记得上次刚刚我的讲道就是，他是这样帮人阿比米勒祈祷，阿比米勒呢由不育就变成什么生到仔、哦啊。即是他自己呢75岁的时候，神应许他生仔，他一路祈等等等了几年啊？25年。即是搞错啊，即是阿连你祈祷就搞定，我祈祷25年。即是好难得才经历这个应许，现在又要怎样啊？拿走他？即是我们会问，难得唯一的儿子，为什么又要送去，即是回头呢？这样。当然了，整个这个题目呢，我之前在天父的美意里面呢，讲呢，即是信者的得福呢，都讲过亚伯拉罕献以撒。但是今天我的向导不是在上次的信息里面，今天的向导是在为什么，即神又要拿走，但是又说要一生被 选上呢？为什么人家就这么容易，为什么自己经历这么多艰难呢？即我们现在尤其是在即经济型社会呢，经常都讲公平的嘛，是不是？是不是？但是原来亚伯拉罕的故事告诉我们，每一个人的经历都不一样的。即有时候我们一厢情愿觉得，为什么他又这么容易啊？为什么我就走得这么艰难啊？我们以为用公平呢去到看我们的人生，看我们基督徒的人生，但是原来我们每一个人都是独特的，神有一个独特的计划在我们每一个人里面。如果你用公平呢，你就惨了，你一定活得不开心的。为什么啊？因为人比人做什么？你帮我告诉隔壁听好吗？人比人比死人啊。怎么比啫？是不是？即是怎么比啫？是不是？即是最近我看的周润发呢，他讲了一句说话，就说即是你只要你的裤袋还有大银，你的银包还有少少钱，你都是一个有钱人。誰在我們中間銀包是有錢的？即雖然剛才奉獻了，是不是？有舉一舉手，是不是？這麼多人沒錢的，喂，認住手，稍後請他吃飯。人比人怎樣？比死人。為什麼亞伯拉罕這樣的經歷呢？跟我們今天有什麼關係呢？我們看摩利亞這個地方，摩利亞的原文呢是什麼？被選上，被耶和華選上。这个地方很特别，这个地方是靠近这个耶路撒冷。有的解经家研究，这个地方也是所罗门建殿的一个范围，没人知道在哪一个 exactly 在哪个地方，但都是那个地方，也是耶稣钉在十字架各各他的地方。记得刚才我讲这个题目的时候，我是不知道是今日，不知道是领圣餐的，亦都不知道是我行到毕业礼或者行毕业礼的日子。但我发觉这些时间原来一直在神的手。你知不知道今天我们每一个人都是一生被选上的？你看看旁边那个款，看你的样子都似似地，是不是？八戒告诉你，给我都选你了，是不是？我告诉你，魔鬼经常都告诉你什么？谁会选你啊？但是神怎样说啊？神是
佢按住我哋嘅本体点样咧？接纳我哋咩叫本体咧？本体即系你系咁嘅款，就点样啊？就系咁嘅款啦。啊，今日都好开心啊！我哋广州同深圳嘅弟兄姊妹都同我哋一齐啊！广州、深圳家的弟兄姐妹，你也跟旁边的人说啊，如果是我啊，我也选你啊！啊，咁睇下佢哋都可以拣佢系咪？所以被耶和华选上，即系唔容易嘅。点解神对亚伯拉罕咁严格咧？帮阿比米勒祷告就立刻解决佢嘅问题，唔生又生得到。但系自己等到二十几年，难得一子，竟然就将佢攞走。即系我哋会问：搞错啊？何必天偏？边个唱嘅咧？已经唔记得咗，两个字嘅好似系。喺和修本里边，亚伯拉罕知道呢件事嘅时候，我哋一齐读，佢点样回应呢？亚伯拉罕清早起来，准备了炉，带着他跟他一起的两个仆人和他儿子以撒，劈好了燔祭的柴，就起身往神所指他的地方去了。到了第三日，亚伯拉罕举目遥望那地方，亚伯拉罕对他的仆人说：你们留在这里，我和孩子要去那里敬拜，然后回到你们这里来。我哋睇亚伯拉罕喺创世纪第廿二章咧，觉得好唔正常嘅。如果俾着你啊，第一件事你会问咩啊？唔系行动嘅，你会问点解啊？喂，你应许俾我嘅，你俾咗我，点解又要咁样讲啊？点解要我做呢个？点解你唔拣其他？喂，我得一粒啫，隔篱嗰个几粒，系咪？你点解唔拣佢啊？点解要拣我啊？何必偏偏选中我啊？亚伯拉罕有冇咁讲？冇啊！佢点样回应咧？佢清早起嚟，即系佢知道之后咧，点解第二日起嚟咧？喂，大佬，献祭都要预备噶，系咪先？即系今日我翻嚟教会，如果我要奉献，我都要预备揿定机噶嘛，系咪？唔系怎坐喺度，佢系凭圣灵感动。如果你个袋冇得预备嘅，点算咧？系咪？所以亚伯拉罕一定要预备嘅，因为当其时嘅献祭，佢要带咗好多柴啊、牲畜去咁样嘅献祭。先话俾我哋听，佢第二日清早起嚟咧，就预备咗路，带住佢哋两个仆人同佢嘅以撒一路去行。但系直至行到几多日嘅路程呢？三日。哦，原来咧敬拜咧系要除咗摆上咧，需要摆埋时间。即係今日，如果你行路三日嚟，你會唔會嚟聚會咧？我記得咧喺雲南服侍嘅時候咧，喺啲山區啊，有一個地方叫做地木拉啊，翻出嚟嘅就係天國之城呢個地方。咁咧，佢哋嚟聚會咧係冇約幾多點嘅，只係話嗰一日。我睇住啲弟兄姊妹咧嚟聚會點樣咧？有一個行六個鐘先嚟到行，有一個行八個鐘嚟到。一个行十三个钟嚟到，哇！俾你会唔会嚟呢度聚会啊？唔容易啊，嗬！嗰条村咧系一百零人嘅啫，你知唔知嚟咗几多嘅少数民族啊？二千个，劲啊，嗬！好震撼，即系每一日食饭咧，要汤猪汤咗四只猪先至食，好丰富嘅啲餸，有猪肉炆猪肉同埋煲猪肉同埋卤猪肉，乜都猪肉。啊，同埋菜，好精彩。有機會我哋一齊去好嗎？好靚嘅地方。我哋會問神選上人嘅回應。神嘅選上係冇錯。神啊，你嚟揀選咗我，即係所以加爾文咁講啦，應許啊，即係唔會流走嘅，即係神俾我哋嘅應許。但係呢度亦都俾我哋見到人需要回應喎。嗱，今日你坐喺度，係神啊，如果呢個係你嘅心意，你成就啦。是他会成就，不过你要回应。如果只是神去讲他的应许给你，圣经讲呢，你要回应的。即是今天我们说医治释放，是吧？原来释放的原文就是解开，一起讲解开。他不是解开跟着就拿走你，他解开你要自己怎样呢？走回出来的。如果神释放你解开了，你系都唔行翻出嚟，你会唔会有改变？唔会有改变嘅。所以
亚伯拉罕俾我哋呢度见到，佢系神拣选咗佢，但系佢要回应。回应咧系人哋帮唔到你噶。虽然带咗几个仆人去帮手攞柴，但系去到某一个地方，佢叫啲仆人咩啊？你哋喺度等我。佢就同以撒两个去走。原来有阵时回应神咧，别人帮唔到你嘅。有冇试过谂过啊？哎呀，如果我喺 K 嗰组就好啦，见佢啲哇，次次铺身都即系灵魂体都饱足嘅，系咪？喂，我个组成日都唔开饭嘅，系咪？即系成日都系即系见到想见唔到嘢食嘅咁样。即系我想话俾大家听咧，如果你咁样谂咧，如果我喺边个组，我灵性就唔系咁噶啦咁样。亚伯拉罕冇咁样，佢知道佢喺个嘅人走人生路里边咧。他自己要起来的，不是不靠人，都要需要人帮助，需要人扶持，需要在教会里面五旬即事的带领，我们一起 去到经历主。但是你自己要动，我跟隔壁那个告诉你，喂，动啊你，你都要动的噃， Amen。 大家记得呢，我接下来我希望做一个的金陵的事工，金陵即是包括是四十約莫45歲到70歲或者75歲左右，我好想呼召一班弟兄姊妹，我哋一齊去服侍一啲安息禮拜，包括陪啲家屬去預備佢哋嘅後事一啲嘅事情啦，包括學下點樣做主席啦，包括點樣去陪伴裏邊同人傾偈啦，我哋會有培訓嘅，好唔好啊？你可以唔好嘅。因为越是没有人做，当你有什么事，你家人有什么事的时候，没有人会帮到你，有心都不识你。但当你愿意一起服侍的时候，我相信很多的家庭会因为这样，不单止陪伴到他们，因为你的回应，他能够经历到神。Amen？ 我隔壁那个告诉你，喐啊喂。那几时有呢？那我迟些会，明年年头呢，我会给大家知道。會有一個可能下晝，我會有一個時間咧，邀請有心嘅弟兄姊妹。你話喂，我40歲，我35歲得唔得啊？得啊，你嚟就得噶啦。你願意，咁我80歲得唔得？都得啊，你願意就得噶啦。第二樣嘢咧就係咧，回應神必須要對神有信心同埋咩咧？信任。神叫亞伯拉罕要獻以撒，你見佢冇駁嘴嘅喎？點解咧？佢除咗對神有信心，佢對神有信任。哇！新牧師，我從來冇聽過講對神有信任。你諗下，你如果對神冇信任，你係唔會有信心嘅。信心咧唔係噏嘅，信心真係喺你嘅價值觀裏邊，你真係相信得嘅，你真係相信行得通嘅，你真係相信神真係會咁樣做嘅。即係今日我哋呢度唔信。呢度叫信，因为唔可以不信啊嘛，系咪啊？个机制里边，但如果你呢度唔信，呢度信咧，跟住你行出嚟都系唔信嘅。今日我哋要呢度信，个心信。咩叫心信咧？即系我嘅价值观会改变，要改变。我如果我话未见过一个异人讨饭吃，我就相信接受，我唔系一个讨饭吃嘅人。一齐去宣告好吗？我唔系一个讨饭吃嘅人。即是什么？我不会做乞衣咯，是啊，圣经应许过我们，所以你说现在做事很艰难，搵食艰难，是，不过你一定经历到主，不会做一个讨饭吃的人，甚至是什么呢？你有足够的能力可以给出去的。 Amen？ 当我们转变的时候，我们对神有信任，我深信，这里信，行出来都是信。 Amen？ 我看到教会的建立，我们一班长老和我们一班即係好早期嘅弟兄姊妹一齊建立，你知唔知道好多人佢哋付出咗好多，包括禱告、金錢、時間，甚至我知道我哋20多年前要買呢個地方，有啲人係按咗自己層樓，冇賣過復興家事，冇人講過佢做嘅嘢，但係就係有一班咁忠心嘅人默默耕耘，一個無名嘅領袖，感謝神，可唔可以俾啲掌聲我哋嘅主啊？为什么这么多人摆上？因为对神有信心，亦都对神有什么呢？信任。而
而第三呢，信心会带到我们去敬拜的地方。当你信的时候，有阵时神会带你一些你从来没有想过的地方，做一些你从来没有想过的事，是不是？即是我们这里装修就知道，一路祈祷，哇，要有部lift就做不到，是不是？搞了两年，刚才辉南长老，哇，真的，他问问题是很仔细的，你知不知道？他问完你，你真的答不到他的，即是自己又懵，他又懵，但他问的问题很实际，很尖锐添。两年搞不定，唯一一样东西就是你信不信神会应许，神有预备。我就里面不知道为什么很相信，但是外面就做不到。 你明白吗？即是你很急但找不到厕所那种感觉呢，即是很急但是找不到出路，找不到即是要释放的地方，但是做不做？如果你知道这是神的应许，做不做？做。我感谢神，我们经历了很多神的恩典，个个都这么努力的了，但是你愿不愿意相信信任神他会带领你呢？而且这种信是会带领你去到一个敬拜的地方。现在讲的刚才讲的今年，或者可能即是接下来是2026年，很多开始进入所谓退休或者转变，或者有些人可能今年或者出年已经开始进入这个状态。我想鼓励你，信心是带领我们不是只是去到退休，是带领我们进入去敬拜的地方。Amen? Amen? Amen. 我很感恩我去复活呼召，我讲亚伯拉罕318个壮丁啊，哇，完了跟着有个弟兄很感动打给我，他说森哥，我当生意呢，做我十年之内我希望呢就即刻可以摆低，我就跟着你，你想做什么你告诉我，我会跟你一起。哇，我很感动啊，他回应不是回应我，他回应神。 Amen? 我需要更多的人和我们一起，当我们用信心的时候，信心会带领我们去一些地方。有时候人会想，去敬拜的地方经历才相信，还是因信先来到去到经历它呢？今天有些人说，哎，我昨晚我们在祈祷，有一班弟兄姐妹，他说我在家祈祷没什么力，想着回来人多一点，吃多一点，热一热它，给自己又增加信心，好不好啊？好。不过呢，有阵时亚伯拉罕的经历就是信心带领他去到一个敬拜的地方，而这个敬拜的地方在他里面呢，是会付出一个他从来没有想过这么大的付出。所以呢，有些人说呢，就是爱过头就是感动了。什么叫爱过头呢？本来呢请你吃饭半只烧鹅就够了，他是一只烧鹅再加一只烧猪，哇，还是自己烧的。爱过头就是什么？感动了，做多一点。所以在里面让我们知道，有阵时当亚伯拉罕的信心走到这里的时候，他没有问为什么，他知道他相信神，他带领他的一定有他的心意。你问他明不明白？不明白。你估计他心是不是很畅顺呢？我相信不畅顺。即是我很难得有两个女儿，你叫他即是去到拖他去慈云山跟着鞠了他，即是我会很难过。所以呢，人的帮助是有限的，最终都是要自己回应。所以有阵时你问为什么教会这样，为什么这个小组这样，为什么那个这样，一定是这样的，因为等着你回应。你见到个问题多大都好，因为你见到嘛，所以谁回应啊？你咯，你见到的嘛，就是谁回应啊？你回应咯。最近呢，我们在教会越来越cut清洁的时间，即是请清洁公司的时间。为什么？因为我们制造多些扔垃圾的人呢，你见到那个垃圾你就怎样？等你去执咯，你去回应咯，你是这个家的一份子来的嘛，是不是？ Amen? 拍下隔壁的告诉你，你看到当然你回应啦，这样告诉你。亚伯拉罕清早起来，他带着他两个仆人劈好献燔祭的柴，跟着去。这里有三个字，带去献，这个一个行动。我们看到亚伯拉罕的年代他献以撒，所罗门的年代做圣殿，耶稣的年代这个地方是走向各国他，
三个的献祭里面都有不同的展现，但是这里让我们知道每个年代神都要兴起预备有敬拜的地方。今天福音教会我们这个敬拜的地方不是再要来到杀牛杀羊，而是保罗这样说，弟兄们，我以神的慈悲劝你们，当将身体献上，当作是圣洁的，是神所喜悦的，你们如此侍奉乃是理所当然的，不要效法这个世界，只要心意更新而变化，叫你们察验何为神的善良、纯全、可喜悦的旨意。亚伯拉罕就带着以撒了，你想想他要烧到那个祭牲变成灰，请问这个以撒你猜他担着那些柴够不够烧到自己变灰？不够，不够的，是不是？就是，所以呢我们要想，当亚伯拉罕献以撒的时候，以撒大概几多岁到的？我找了几个图画，因为以撒要做那只羔羊嘛，即如果要献祭要烧他，一定他一定不是一个儿童，他当时几多岁呢？大家估下啦，你觉得是 A 呢一幅啊，中间嗰幅啊，定系右手边呢幅？举下手先吓，左边嗰幅嘅觉得举手，觉得系中间嗰幅嘅请举手，觉得系右手边呢幅嘅请举手。哇，你哋真系好有见地啊吓，冇翻咁大只，点搬咁多柴啊？系咪？阿伯拉罕话：你仆人，你留喺度啫，大佬一个阿伯成百岁噶嘛，你叫我咩啊？梗系边个咩啊？以撒咩啦？所以今天的向道呢，以撒他是被揀選，怎樣呢？被獻上。如果一個這麼，有人有解經家計過呢，有機會他當時已經三十歲，我假設 Billy 三十歲，他應該不止了，肯定假設 OK， 讓他開心一下。你試下捉 Billy， 捉他拿來獻，你猜他怎樣？即是一個阿伯过百岁的捉他来献祭，你猜容不容易啊？所以这里给我看到呢，有些人说以撒是很什么的，他不用做呢，等就有夜分的了。但我觉得呢，以撒的生命他是一个听话的生命，他有能力反抗。喂，神叫你献而已，他没有感动我叫我睡上去，神叫你献而已，不是叫我，但是你叫我去做啊。哇，神感动你啫，你自己瞓上去啦，你都几十岁啦，系咪？我仲有大把光阴，系咪？佢冇讲任何嘢，以撒就系点样咧？就咁摆上，所以俾我哋见到神嘅选上，人嘅回应，信靠到底嘅行动嚟。亚伯拉罕就伸手拿住把刀要杀佢嘅儿子嘅时候，天使就同佢讲：停！而家我真系知道你唔会留一样嘢唔为我摆上。哦，原来呢神呢他量给亚伯拉罕的应许一直没有变过，而且他要兴起他的后裔是怎样呢？天上的星，海边的沙，那么多，多不多？但是如果原来神量给他这么多的时候，他的考验，他的根基都需要怎样呢？更大。所以有些人你说，哦，我想求神给我更多，恭喜你。所以为什么考验这么多呢？ Amen。当然这个不是公平或者因果论，所以呢不知道的，到最拉尾我们都不知道究竟怎样。但亚伯拉罕他想着伸手落刀的时候，天使就喝住他，一起读这个经文好吗？一二三。天使说：不可在这孩子身上下手，一点也不可伤害他。现在我知道你是敬畏神的人了，因为你没有把你的儿子，就是你的独子留下不给我。我再重申，神的呼召给我们的时候，神的选上给我们的时候，人要怎样呢？回应。可能这个回应是不要紧的，在你有余里面拿出来。但是也可能这个回应是什么呢？你要牺牲，你要摆上。接下来在我们明年有一个主题叫做委身作盐，兴起发光。要不要兴起发光？但是就要委身作盐。盐咧好得意嘅，有冇人试过用过盐啊？如果你煲汤咧，盐好得意嘅，落少少，佢就会将其他嘅味道咧吊起上嚟嘅。但系盐好得意嘅，你用之前咧，你摸到佢一粒粒。当你一用嘅时候，你试下怼咗落煲汤，跟住揾翻啲盐出嚟啊！你揾唔揾到啊？揾唔到喎。
即是说呢，原来我们明年呢那种行动呢，不一定打晒广告人家知道你做什么，但你要做，好不好？试一下我们，好吗？董亚介哥告诉你，我们一起来试一下这样。所以第二点，一生被选上，被选上的亚伯拉罕得到永远的祝福，即是其实神给到他的是永远的祝福。创世纪第22章15到19节，一起读吧。耶和华的使者第二次从天上呼唤亚伯拉罕说，耶和华说，你既行了这事，没有留下你的儿子，就是你的独生，我指着你自己起誓，我必多多赐福给你，我必使你的后裔大大增多，如同天上的星、海边的沙。你的后裔必得仇敌的城门，并且地上的万国必因你的后裔得福，因为你听了我的话。于是亚伯拉罕回到他仆人那里，他们一同起身往别士巴去。亚伯拉罕就是别士巴。亚伯拉罕每一次的经过，今天没有时间在这里里面摆时间，但是我想提大家，每次你看到亚伯拉罕的神对他的应许，神一路加上去俾佢嘅。今日呢个经文再加系咩？你嘅后裔会得仇敌嘅城门。之前兴起佢就系多嘅啫，但系今日佢因为呢个献祭之后，神话俾佢听，佢再加应许俾佢。这个你嘅后裔必得胜咩咧？仇敌嘅城门。我哋知道咧，而家我哋呢一代嘅人已经活得唔容易。你知道魔鬼系好想攞走我哋嘅下一代。我见很多教会在这两年的震动呢，走了很多年轻人。我认识有个弟兄呢，他刚刚来了我们 VUF， 他们的青少年团契执了粒，他没办法就跟了阿爸呢回来我们的 VUF。 仇敌呢，仇敌用各方各面的方法拿走我们下一代。弟兄姊妹，我们要坚守我们的下一代， Amen。 我们要摆资源下去在我们的下一代里面。我很多谢朱长老那次我们在开会的时候， 他大力提醒我，他说你要摆多些资源在年轻人和儿童里面才行，现在是一个机会，不要觉得即见好，现在稍微有少少即神的工作在里面就停下来。我很认同，我们看的一个时候和时机，神已经为我们开路，我们接下来将会进入学校了，哈利路亚。在我们后面的中荣光中学里面，我们已经入去做一些道修班，我们给掌声耶稣好不好？需要大家同我哋一齐去祷告、代祷同埋参与 ，Amen， 哈利路亚。而我哋嘅义保啱啱琴日就开张啦，又帮助一啲咧基层嘅家庭咧去免费补习。最近咧我哋开埋平日，有啲屋企咧冇地方温习，佢哋可以翻嚟做功课。呢、这个就系教会，呢、这个就系教会 ，Amen。别士巴，别士巴嘅意思系七倍嘅祝福，一齐讲七倍祝福。七倍祝福。当亚伯拉罕经历了之后，他经历的是什么呢？七倍的祝福。所以呢，我们今天有时以为设个目标我到了就 OK 了这样，但你知道原来神给你的祝福呢，不是去到 OK 的，是一路倍上去，一路倍上去。他要祝福你，因为他要使你成为别人的祝福。明年我们委身作业，兴起发光，我们继续延续我们的 Macarius， 一个满日的生命出去，好不好？我很感恩弟兄姊妹你的奉献呢，今天我们只是关爱睦邻中心的食物银行，我们已经帮80个家庭拿食物。如果一个家庭有三个人，即是多少人啊？都240，但我们不止三个人的，有些即是 个月都给一些食物几百人，你们哇，给点掌声隔离一个好吗？我相信嚟紧，我哋啱倾紧咧，我哋谂住即系一路祈祷，唔同嘅区份，我哋同啲教会合作，佢哋都可以接触帮助嗰边嘅人。我哋得一个目的嘅啫，就系让香港有一个耶稣爱香港嘅运动，要成就成个香港，个个都一听到教会咧，觉得教会系点样啊？唔系归宿嘅，我哋要 make something happens， 我哋要将爱带出去 ，amen。好啊，隔篱哥话俾听，我哋一齐动起嚟啊嘛！别士巴是一个七倍的祝福，经文你们自己回去看，21章30节。第三是什么呢？
在一生被选上里面，这个应许是不变的约。神给我们亚伯兰的应许是坚定的，不变的。有些经文我们看一看，我时间关系我不读完，大家可以回去看那个详细。创世纪十五章他说，这人不会继承你，你本身所生的才会继承。亚伯拉罕以为自己没有了，等来等去都没有了，不过会不会是其他人呢收了他，收养他，当他做继承呢？但神告诉他不会的，神坚定所选上的，你是要等的，但是不等于神 不到的那个应许。但是那个时间是什么时候，真的不知道。人呢最辛苦就是什么？等咯。尤其是我们在香港，是不是什么都等不及的？是不是什么都等不及的？我那天去探访呢，遇到一个即是揸住架单车送外卖的哥哥仔，我又不想噏佢个牌子帮佢卖广告。咁佢话咧，原来咧有个哥哥仔订一个食物，只系行一条街佢都唔行，佢就喺嗰个 Apps 嗰度订食物，人哋送到去门口。我睇住个哥哥一路送，佢啊，哇，真系多谢啲后生仔，咁啊赚五万蚊啊咁样。即系点解个后生仔要咁样咧？因为佢要快，又唔想行，于是点啊？俾多啲錢都要咩啊？都要嗌呢個服務。其實我哋被訓練越嚟越唔等得，喺成個社會方便咗，但我哋越嚟越訓練，我哋係點樣咧？解難能力越嚟越差。所以弟兄姊妹，當你帶你哋嘅兒童啊或者青少年嚟教會嘅時候，有陣時你哋會覺得心痛嘅，因為我哋會教佢做好多嘢嘅。有陣時有一次有一個嘅我哋嘅 X 嘅行動咧，有一次咧就係佢哋成班八個人咧。去了包師母那裡幫他剷坑渠那些泥啊、除雜草啊，你的仔女啊，蛤？他的手指未碰過水的啊，他會不會整親的？你看到他一世嗎？他遲早都會整親的，你推下教育告訴他，不要鎖，遲早都會整親的他，你早點讓他整親，他是怎樣啊？他就懂得有解難能力咯，所以要不要早點帶他們回來啊？要啊，千祈不要等他年青十二三岁才带他回来，搞不到很难搞的了。小小个好像这个妈妈就醒目了，小小个带他回来，最好带他去我们的儿童主日学。我们青少年做得 OK 呢，因为我们儿童很多老师 去处理的，他们真的很不容易的，又讲又追又跳。所以建立这个永约，他说不是你的妻子撒拉才是你所生的那个儿子，才要他要起名叫以撒，因为他要建立这个约。亚伯拉罕自己用自己的办法，或者撒拉用自己的办法，但是神说不是，是以撒。神坚定这个约，而且呢这个约是有期的。耶和华照他的眷顾撒拉，耶和华实现撒拉的应许。亚伯拉罕年老的时候，到神跟他说锁定的时候，撒拉就怀孕，给他应许生子，他就叫他起名叫以撒。哇，原来呢这个应许是有时间的，明年这个时间，即是今天我们最重要等到什么呢？神跟我们说几时，当他说几时的时候，你就知道来紧的了，来紧的了，知道下年就是的了。结果是怎样？你想实现就起名呢，生了以撒之后就改了名以撒。以撒的坚定被选上，亚伯拉罕去为到一些事忧愁，因为呢关乎你娶不同的老婆，你以为享齐人福原来呢家庭系统你多个女人叫做老婆或者叫做阿姨阿三呢，不是一个福气来的，家嘈屋闭的。经历过的人就知道了，我冇經歷過，因為我阿媽好勁嘅，一個生十個。但係有啲人真係唔係人多人少，係好痛苦嘅。男又痛苦，女又痛苦，做阿爸又痛苦，做阿媽又痛苦。但係咧，神堅立唔係嗰啲，以撒先至係，以撒從以撒生先至叫做你嘅後裔。你睇下，神堅定佢係以撒嗰個先至係，唔係其他。弟兄姊妹，如果神呼召你要做的事的时候，不是别人拦阻不到你的，你一路回应的时候，神就告诉他是给你的，隔离的拿不到走的，他一定会保守。
一定会去到最后。而且以撒被始终呢，神是拣选他，神选上他，他是只是唯一的继承。你知道当亚伯拉罕以撒拉死了之后，亚伯拉罕呢那时百几岁的了，再娶多个老婆。哇，你说男人真的挺有趣啊。其实男人很痛苦的，因为神给亚当有两个呼召，知不知道？第一个呼召是什么？管理大地。第二个呼召呢？生养众多。所以男人呢，即百几岁都还要娶个老婆，还生得的。哇，真是厉害啊。不过这样，我今天讲的不是究竟关于再婚讨论的再婚问题，而是当他们这么多个小孩出世的时候，亚伯拉罕将一切都给谁？以撒。至于亚伯拉罕的妾的儿子基土拉，最后再娶的亚伯拉罕，趁着自己还活着的时候就把财物分给他，到他死了的时候所有的东西归给谁？以撒。所以最拉尾由摩利亚地最终回到应许之地，虽然跌跌碰碰，最终神是见到神的选上和人的回应。主耶稣这样说，被召的人多，选上的人少。究竟神是不愿意拣选，还是人不愿意回应付出呢？我们思考今天神透过亚伯拉罕最后一个一站的旅程，给我们知道神是愿意保守他的应许，给那些愿意全心全意跟随他的人，并且这样的人必蒙神保守，并且得着坚定不移的世代的祝福。我们愿不愿意回应呢？这个呢是我十二岁的时候的相片。在1993年呢，我修读德明牧师的课程，写我自己人生的照明。1993年我这样的人生宣言是这样说，我要以上帝我的主耶稣基督主圣灵作我唯一的信仰，用我一生藉着祷告读经敬拜赞美实践主的话去认识祂爱祂依靠祂完成祂在我生命里面的计划。我爱我的妻儿，我那时候都没结婚，都不知道真的没有人要你的大佬，虽然我都生得挺靓仔的。其实我会尽力爱他、牧养他、保护他，建立一个神所喜悦的家庭，领导全家侍奉神。如果大家看到我们八点半，你见到神给我的呼召，我是努力学习带领我的一家人去回应神，将神给交付我的包括人事物我都好好珍惜和保护。所以上过我敬拜赞美堂的知道，我第一件事就要教大家抹乐器，不是抹你那个屋企的乐器，是抹教会的乐器。很多时候在教会用那些公家物呢，啲人呢用完之后呢不好好保养，我就知道究竟你的侍奉心态是怎样。最后我要在香港建立一群呢强劲合一，用读经祷告敬拜赞美寻求渴慕神，全福音坚守关怀，有包括一些没人关心的人的细胞小组教会团队，为要赢得未得之民。这个是我1993年的使命宣言，梁宇生的使命宣言。弟兄姊妹，2021年这个是 last 一个月，是吗？我们将会进入2022年，委身作盐，兴起作光。所以接下来在1月份呢，我们开始18天的禁食祷告。光是一种行动，好行为。我们会一起读雅各书，而雅各书呢亦都是我在读神学的时候完成我的希腊文之后，我用希腊文和雅各书的背景重新将它整理，用了很多时间。上过雅各书的弟兄姊妹就知道好不一样啊，跟以前读的雅各书。但是我们明年我们整间教会一起去到呢去读这卷书，和化为行动，好不好啊？我都鼓励弟兄姊妹在我们跨年祷告的时候带定你的插满电的手机，你要写下神给你的使命宣言，你和神一起去祈祷，让神去带领你，给他进入你的一生的呼召。 Amen。 1993年我自己蒙召了，今天呢我没有后悔，并且我发觉呢在跟随主的路，虽然我好像牺牲了很多自己很喜欢的东西或者付出，但后来我发现我得着比我失去更多。
而且得着生命中追寻更长远、更有意义的人生目标，认识了一班志同道合的同工，又是兄弟，又是弟兄姊妹，又是我的同工，又是我的战友，又是我永恒家的人。我最终发现能被主选上是我的福气。你又怎样呢？亚伯拉罕在摩利亚山他经历到的就是耶和华以勒。我们通常说耶和华以勒，神为我们预备，通常我们找工的时候就送这个经文给他，找老婆又送给他，是不是？找老公又送给他，在哪里开店又送给他，是不是？神有预备。原来这个预备是让我们进入他的计划里面，带我们去敬拜，将他自己的给我们的方向人生去拿出来。所以最后我们一起起立，我们用一首歌去回应。这首歌叫耶和华以勒。哇，我一拿出来，那些人说，森牧师你又拿些老歌出来啊？二十几年前唱过，我想如果在这二十几年前都在这的会友呢，你都会唱这首歌。这首歌是我的 好朋友朱家宝弟兄写的，他现在是宣教士，他和他的太太 Alice 呢已经去了日本长宣，他卒之进入耶和华以勒神给他的呼召。是不是每个人都要长宣，都要全职在教会里面全时间服侍呢？我相信不是。每一个人可能神用你开铺头、揸巴士、做茶餐厅，什么都好，这个就是我们的侍奉。我们就要在那个位置里面为主发光，好不好？是不是？我们用这首歌，我们去到回应我们的主。举起双手，举起双手，高呼颂赞他，让旋律轻奏，热情地赞美，在他的恩典没有尽头，耶和华以勒，耶和华以勒，耶和华以勒，永远的拯救，主恩不减，主恩不减，天天伴我走，赐下绵绵祝福，每日每夜保守，而主的眷顾直暖我心头。耶和华以勒，耶和华以勒，耶和华以勒，永远的拯救。耶和华以勒，永远的拯救。耶和华以勒，永远的盼望。耶和华以勒，全地永足够。他是全地全能荣耀。我想做一个邀请，如果今日你愿意将你的生命再一次摆上，你说神啊，我都不知道自己做不做到，不过我相信你在我生命里面曾经有个呼召，今日我愿意再一次来到回应你。我不知道自己做不做到，但我行动去到回应这个信，因为我相信信心会带领我进入敬拜的地方。如果这个是你的，当我们再唱这首歌的时候，我邀请你来到前面，好想再一次来到为你祷告，让圣灵充满，让圣灵的那种的触摸在你的生命里面，使到你得力，能够来到继续去到服侍。我从头来啊，举起双手，高呼颂赞他。如果这个是你，你可以出来的了。让旋律轻奏，尽情地赞美，在他的恩典没有尽头。耶和华以勒，耶和华以勒，耶和华以勒，永远的拯救。主恩不减，主恩不减，天天伴我走，赐下绵绵祝福，
每日每夜保守。而主的眷顾直暖我心头，耶和华以拉，耶和华以拉，耶和华以拉，永远的拯救，耶和华以拉，永远的拯救，耶和华以拉，永远的盼望，耶和华以拉，全地永足够，他是全地全荣耀。耶和华以拉，耶和华以拉，永远的拯救，耶和华以拉，永远的盼望，耶和华以拉，全地永足够，他是全地全能荣耀。耶和华以拉，举我哋嘅手，我哋一齐放热祷告啊！让圣灵再次嚟到更新我哋，充满我哋。伊拉玛，伊拉玛，耶和华以拉，伊拉玛，永远的盼望。带领我哋去敬拜你嘅地方，充满我哋，使到我哋出去嘅时候，永足够。带住呢个权柄，耶和华以拉，我哋嘅主。大胆地去到传讲你的信息，一方面神迹奇事跟随所成的道，全地永足够，他是全地全能荣耀一切。弟兄姊妹，早几个星期我在 VU 那边做了个呼召，邀请他们去到校园里面守望他们新的同学仔，他们真的回应。有一个跟我说，他见到他的同学不单止戒手，开始戒颈，他处理不到他的情绪，他真的接受差遣去守望这个同学。弟兄姊妹，我们要见到这个整个香港要进入神的祝福的里面，你和我都有份是吗？你接触到的人我接触不到，我奉耶稣名，我们差派我们每一个人去到我们身边的人里面，成为别人的祝福，好不好？手按住自己的头，我们一起祈祷。圣灵要进行医治，他会医治你。圣灵的风要吹，他将平安带给你。你放手，将你的忧虑交给神，你自然会得到这个平安。
圣灵继续都运行，系开放嘅心去接受更多更多。话俾神知，系啊，去领受神喺生命里边嘅计划，系啊，用你嘅生命去跟随我哋嘅恩主，系啊，你嘅福分必临到，系啊，用你嘅生命去跟随你嘅恩主，系啊，你必蒙福嘅。爸爸，多谢你，多谢你差遣你的圣灵来到我身边。是啊，你又提醒我们每一个。是啊，今天很多谢你，又要领受更多。主啊，我们感谢你，我们献上我们的生命去回报给你。多谢你。是啊，你祈保守我们散去脚步的时候，都带着你的平安，带着喜乐，更加带着一颗心出到外面去传扬你的福音。我是感谢你，我是祷告奉教主耶稣得圣名祈求。